我的名字叫王晨瑞，今天我给大家带来的是《稻花名》。后花园里百花赏，邀请您来逛一逛。有天子兰、广玉兰、以兰献兰、凤尾兰、白兰花、百合花、茶花、桂花、喇叭花、长寿花、芍药花、芙蓉花、丁香花、扶桑花、蔷薇花、桃花、樱花、金钟花。花中之王牡丹花，花中皇后月季花，宁波仙子水仙花，月下公主是昙花，清新淡雅靛蓝花，大漠多彩杜鹃花，芳香四溢茉莉花，金钟倒挂灯笼花。一花掀开了金盏花，二度梅，三莲花，四季海棠，四季花，五彩梅，五彩的花，六月雪开的是白花，七星花是个大宝花，八宝花是吉祥花，九月菊是正秋花。日月红，百兰花，千日红不是变色花，万年青砍青不看花。我刚才说了这么多花名，我祝大家花开富贵，我也给大家拜个年。我希望学堂里很多小朋友都知道这段话，可以跟我一起来哟。我祝大家一帆风顺，二龙腾飞，三阳开泰，四季平安，五福临门，六六大顺，七星高照，八方来财，九九同心，十全十美，百事可乐，万事如意，阖家欢乐，牛年大吉！谢谢大家。